维素岛屿依傍着海洋而生，在这片土地上汇聚了许多人，他们拥有着不同的血缘和故事，共创生活，共享喜悦。大家以勇气与自信养育出美丽的名字，叫做台湾。如同一首非凡的命运交响曲，岛民们共同淬炼这个生命共同体，早已密不可分，但面对突如其来的挑战，却仍是如此令人胆战心惊。袭来，岛民们用坚韧强大的信念勇往直前。生活与日常依然持续转动，走过不寻常的日常，获得微小却知足的幸福，让我们更有勇气面对每一天。资讯的流通，让情感与沟通越来越及时。人们展现着辽阔胸襟，同步的与全球脉动，让世界看见来自这座岛屿的美好与呼唤。
向往与认同。小伙子说出台湾人的勇敢善良，一次一次成就了属于台湾人的灯塔。